朋友们好，今天拿上捕狸蛙的网和水桶，咱们来到自己家狸蛙沟来捕狸蛙来了啊！期待咱今天的收获啊！走。朋友们，咱们到这个蛤蟆坑了啊！这个坑里水太深了啊，咱们啊暂时还不好抓，看看想什么办法，咱把这个水啊全部给它整干的啊！期待咱们收获啊！看看能抓多少狸蛙！哎呀妈呀！咱们永不放弃啊！咱把这冰啊全部给整开了，看看有多少狸蛙啊！